爱就一个字，这首歌怎么唱呢？开头前面主歌的部分一定要轻轻哼唱，先用哼鸣哼唱旋律。嗯嗯，怎么样去哼唱，就怎么样轻轻唱歌词。拨开天空的乌云，像蓝丝绒一样美丽。好，接下来马上到副歌的部分，前面两句有两个字是重音。我永远保护你，这个保字是重音，还有找字。从此不必再流浪找寻。好，接下来的副歌呢，我们要唱出肯定的语气。爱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。好，接下来呢比较难的地方呢，就是子字跟池字都是有转音。承诺一辈子，子它有三个音，子子是非常快速的。守住了坚持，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以上说的几个地方。现在我用副歌给大家示范一遍。爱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，你知道我只会用行动表示。承诺一辈子，守住了坚持，付出永远不会太迟。